真侪乡亲拢习惯手机啊、市市的叫 Uber Eats 来送食来食中昼顿，但是对7月21号开始呢，因这个抽成呢要提高到35%，也就是讲店头家你卖100块的物件呢，内底有35块爱互 Uber Eats 哦，但是你这个店家你若无同意哦，安尼双方就莫合作啊。 落雨天无想要出门食饭，民众就当厝叫外送，对当食着美食，实在真方便。并大家店家也对你增加订单。是讲最近全国外送产业工会所对 Uber Eats 进行指控。最近因发布声明，指出 Uber Eats 伫这几天啊，加配合合作的店家，宣布今年自7月1日开始，要搁加抽2%，抽成上限设定做35%。 若无同意调整的店家，必须伫7月7日之前主动加配终止合作。同意无同意，敢乃当改用，无其他选择。如果他调涨的话，我们也势必一定会调涨啊。他们在这个市场蛮大的，就也没办法。店家讲，平台想要加抽头，已经唔是头一届。工会是控诉，平台有流量的入口、交易通路甲用户的资料，店家连谈判权利都无。 针对这件代志 ，Uber Eats 回应，平台已经提早伫4月初通知，但是希望互因交易的时间通好评估甲规划，希望伫反映平台营运成本甲兼顾店家经营需求之间取得平衡。平台起价，店家无奈，要安怎运营也正做考验。是讲卡数商品也起价，那呢最后受灾的也是咱消费者。